科技的运用引来更多，甚至包含吞大火、吞来做化学品流出来、太监查获、冒出偏见神奇的紧急救援的一条工作。屏东县消防局之前每个出勤的来诊器医生，而来买复原剂，希望大部分的来提高救灾的应变能力。到目标物啊，然后这个一样，就是我们投资的概念。54岁的王秋福是屏东特殊研手盲人技分队长，20年前加入研手，论10年来研究恐怖技术。屏东县安久年来重台灾害事故，从飞龙水冲、明阳台火、白台屋三位的救援，到今年新一的发电系统，其中透过恐怖机大帮救难人员掌握灾区特殊状况。恐怖机真的是有发挥到保护我们消防人员的安全，甚至于在一些灾害现场，我们把里面看不到的画面拍出来给外面的指挥官或者是新闻媒体，让大家让国人比较知道现场状况是怎么样。透过遥控人机搭载热显像仪的功能呢，我们可以及时的了解到现场铁皮屋内部的火烟流的一个状况。救灾现场的现实影像传输到救灾指挥查，提供指挥官状况判断同人员调度，提高救援人员的紧急应变能力。屏东县消防局目前嘛积极争取预算来买遥控望远机。我们的规划是每一个大队都会有一部的这个救灾指挥平台车，然后再搭配各大队现在也目前的无人机，那我们可以做到这个指挥跟这个资讯的传递，能够救灾能够更有效率，能够更迅速。屏东县消防局表示，目前现有的无人机已经有22台，113年代将会再买国际化救灾用无人载机，装配4台遥控无人机，透过国际化的付出，提分秒必争的救灾现场，争取更多时间同空间。下届新闻潘胜旺屏东报道。